气，凭借怒气数数上涨线，突然进了票房不太灵，开港已经轮流大车拼，基本上在外加无厘头，中国不败再加黄飞鸿，国片无奈暂时居下风，突然就是方的主角再奋斗来奋斗。首先让我们欢迎名导演邓安宁先生。冲呀水一弯，我是一个小导演，电影圈里钱不好赚，早到晚忙不完，清早起别人下班我才下班，黄昏后我还要陪老板打把拳，山一冲呀水一弯，老婆天天在抱怨，三年才拍一部戏，餐餐都要吃泡面。我们欢迎最喜欢在戏院里面跳恰恰的陈小云小姐。欢迎的灯呀一让客的摸摸戏，给人的灯呀好阮心欢喜，精彩的剧情袂当放袂记，永远记在心内。一种好戏，一种好戏，找了几十年。一种好戏，一种好戏，实在真好看。啊，忍落去，忍落，唔通流开。演落去，演落去，人人支持，唱好一回欢喜的唱。希望大家支持共产的好好兄弟。虽然我不是个演员，但是我非常关心我们的国产片，我希望呢国人也能够来关心国产片，希望有一天国产片能够在国际的影坛上呢扬眉吐气。那么接下来呢为您介绍的是我们港片的发言人梁艳妮小姐。呼呼，这里我长在这里，我都是看过片长大，我爱护国片，我保护国片，谁都不能欺负他。你看玻璃影展，你看威尼斯影展，这将都是国片的天下。虽然票房不佳，虽然看似较差，老外都把台湾电影夸。你不要嚣张，你不要自大，你不要当傻瓜，谁都不能欺侮他，谁都不能欺侮他。各位欢迎收看今天的开口下棉花糖。观众朋友，今天大家谈谈的是国片，今年呢是我们的国片年，这表示他们国片一直都不太景气，完全都是我们港片的天下啊。当然了，那你也不要那么嚣张啊，唱得这么高兴啊，什么港片好，港片呱呱叫，真是的。其实我有证据啊，有证据。其实我们的中华民国的奖励我们国片是不遗余力，每年我们都举办金马奖，对不对？哎，我们花了这么多钱，你看看不得了。对啊，那你金马奖你知道都是谁？今年谁得男主角，谁得女主角吗？去年男主角是谁啊？成龙啊。你高兴吗？那女主角
长呢？非常抱歉，也是香港人，陈令智小姐。对，你这话先讲港星的名字，那真是我们要好好加油加油。不过你不要这么说，其实我讲我们这个将在谋而不在勇，兵在勇而不在众。我们拍的不多，但是每一部拍的都相当不错啊。像早期，对不对？像哪些呢？像早期这个《悲情城市》，悲情城市，就得奖了吗？喜宴，自己的喜宴，牯岭街少年杀人事件，对呀，还有《爱恋桃花源》，对，那还有《大红灯笼高高挂》，还有《菊豆》了，《秋菊打官司》了，《秋菊打官司》对，还有这次得柏林奖的斯琴高娃主演的《香魂女》，香魂女，那都是大陆影片，跟我们没关系。怎么没关系？那是中国人拍的嘛，里面还有张艾嘉嘛，是吧？这样说起来，这个中国人在国际影坛上这个发展都不错了。不过说邓爱玲啊，你这算名导演？什么什么介绍名导演邓爱玲？我还早了，我不过就制片而已。不过说真的啦，你要给我们把把脉，为什么国片最近好像不是很肌肉不振的感觉？这妹妹，这个是我觉得这个社会形态啊的关系，那观众需要直接快速的一些解放。压力，港片完全达到他们的需求，他们娱乐效果很强，真的好哎！你不要讲港片的技术层次实在是相当，事实上是到国际水准了。那么谈到影片的内在呢？不要那么激动，他讲到我们台湾变得好臭了吗？国产影片这真的就是这很难的，就是它的内涵，对不对？它的精神层次。他达到了，而且不是我们自己说自夸嘛，在国际影展都得最佳影片呢，我听了我都不敢相信，大放异彩。今天我们站在这个同样的舞台上面啊，最有资格来讲这个我们中华民国电影史的，有那就是我们的八哥先生了，他呢7岁就这样就踏入这个演艺界的童星，还有人说你是电影界的化石标本，化石活化石啊！就是因为我太早从事国片的工作，所以其实现在呢都没什么发展。深深的抱歉。我觉得八大哥像啊，你为什么不做导演呢？我做导演了，你还要站在这里当主持人呢？我不明白啊。那个赚的比较多嘛。好厉害啊！来，现在进入我们的钞票满天飞，来现场。来来来，现场哪个需要的？来什么需要？哪个需要？哪个需要的？湛江交管，哎呀呀呀，交管最需要钱嘛，对不对啊？对不对？对不对？还有哪些其他学校的？台大外文。哎呀，都高最高学府，最高学府。封面哇，这钱我还保不住了啊！很简单啊，谁知道今年柏林影展得片的电影是哪一部？对，来，你说。来，喜宴答对了，给你5位。导演是谁？你说。不知道。答对了，李安。好，再问大家一个题目啊，请问最近这个温馨这个国片回顾展来到我们国内的老牌影后是谁？来，你说。小咪。小咪是谁？怎么还有？小咪是谁？还有讲李碧华的，你说。你说过了吗？来，你说。李丽华答对了。好，等一下，你知不知道李丽华小姐叫什么名字？小咪。小咪。答对了，来。好，再问大家问题，再问大家问题啊！这就是说啊，这个李丽华小姐，她一共得过几次金马奖？来，那位那个边疆地区戴眼镜的男生，两次了，两位，答对了，来给你1000块，来定位的是，好，现在不得了，现在不得了，你还没问题要问？有问题吗？你有问题吗？没有。好，我就问你啊，谁答出来全部都给你啊！李丽华得金马奖第一部电影是哪部电影？来，最后一排的戴眼镜的小姐，什么电影？答错了，你说。还有人说大白菜，桃花女，也答错了。来，你说。香山美人。香山美人林黛了。正确答案是《孤独城堡》。好的，欢迎来进到这边，待会儿不要忘记收看我们的《胡说八道》。连环炮。没办法，
娘子，今晚菜色如何？娘子，在这儿的，快来快来，过来吃了。哇！坐在这儿吃，一边看电视一边吃啊。坐下。开枪了。那像我女儿哎。对，好漂亮啊。爸，要不要请你妈你拿冰块？哎呦，哪有人家吃饭能吃冰块啊？不是啦，他眼睛被 K 了，我猜了。哎，不要乱讲话。哎呦，我不是被 K 了，我刚在阳台不小心摔了一跤，变成这样。这么不小心呢？对呀。是，看电视啊。吃饭吃饭。这是什么电视？卫星电视台。我们什么时候装小耳机？不是啊，第四台来装的。第四台？谁家没看第四台啊？你们都是助纣为虐，知不知道？第四台现在不合法，你不晓得吗？哎呦，第四台频道多啊，啊节目又好看，还有卡拉 OK 啊。哎呦，这样子哦，我们又不要上那个什么 KTV 就花钱啦。什么话？我们三家电视台电视节目不是很多吗？不可以看啊。三台电视都不好看啊。对呀，而且还没有时效性，像那个美国那个职棒啊，国外的新闻都已经爆了，我们国内都看不到。对呀，不只是这些，还有那个股市分析、购物指南呢。对，还有六合彩中奖号码，对不对？哎，这都是24小时播出，是不是？那你们天天看电视，什么事不要做好了，眼睛看瞎算了。做什么吃白给养的，有餐桌不用。走走走，带我去吃饭。第四台，现在看到家里有录影机，不看。有黑卡拉 OK， 你也不唱，叫第四台，吃饭一点样子没有，餐桌也不做，坐在客厅茶几吃。人家第四台有播院线片，对呀、啊，也不用去那个花钱租带，又要去电影院花排队买票。而且啊，有些人没有上映啊，第四台都先播嘞。你们给我闭嘴！你们这样做对得起我们社会大众吗？万一遭了301报复案怎么办？你们对得起国贸局长吗？对得起我们经济部长吗？对得起我们外交部长吗？对得起我们新闻局长吗？你们理他们也不要紧，你们要对得起我。我的眼睛就是被第四台给我的啊，真的被人打了耶。干什么？不然吃不了你那么高兴啊。吃饭好嘛，那看三台电视总配吧。对呀、啊、哎呀，快哎呦，哇，这是广告啊。永久安全可靠胸肌底美隆乳，什么这什么这是？人家不小心转到第四台的广告。哼，广告还好，有时候2-3点钟还有限制级的影片呢。啊，你怎么知道？我是昨天晚上看。哎，对啊，我们两个一起看，我都看到3点多了。我这。喂，小米老板。喂，你第四台对不对？我是观光台的100号4楼，我姓八。从明天开始，我们家不要看第四台了。钱，我给你把老虎钱。哼，吃饭。你正在吃，我谁叫你吃饭了？我管你吃不吃，无聊。不好意思、啊。怎么突然这么饿的？我给你下面去哈。好，晚上明明吃两大碗饭，怎么饿这么快？谁？这么还没睡，你在干什么？是啊，我是想你。好啊，你给我，你要看第四台是不是？没有，我在看教学录影带。骗谁你？教学录影带。熬夜熬夜，你知道熬夜眼睛会黑的，你知道吗？你这么晚了怎么还不睡呢？不是，有人也不一定要熬夜，可是他眼圈也会黑呀、啊。我，你还给我贫嘴，去睡觉。快上楼睡觉啊！爸妈晚安。哎，行，你看吧，你弄第四台，还好我给他剪掉了。好啦好啦，我去给你弄吃的啊。快快快快快！没这么好看吗？第四台。同学，你看这个有意思，这日本人啊，想得出来。Lenny， 拿了一个票，哎，脱衣服了，怎么这种东西啊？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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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业务，业务，有没有一轮硬啊？哎呦，笨了，你出拳头，他不就脱了吗？真是的。对。哎，我看你应该出一个拳头。哎呦！告诉你啊，晚上不睡觉就会有黑眼圈的。我知道啊。你太厉害，你摸摸他就站起来。我说阿叔，你在那干嘛？这样唱歌比较好听。我说问题，你麦克风也没开啊。哦，习惯了，不这样播我就没办法上。嗨，进行我们的樱桃树下。请到这位这个特别来宾的评奖奖，他本身呢天生就是个明星，他不但呢外形好，身材好，歌声呢更是不在话下，戏又演得好，一下是名主持人。哎，我们来看他的小档案，请看。陈美凤，一个令男人羡慕、女人嫉妒的名字，天使脸孔、魔鬼身材的美貌下，据说还有点智慧。今天就让咱们慢慢的审判他，解剖他吧。耶，今天我们特别来宾叫陈美凤，欢迎陈美凤大姐。好，美凤，我们都知道你是外形非常的棒啊，条件呢相当的好，谢谢，身材又没有话说，嗯，应该追你的男朋友不少都排队吧？没有啦，所以这是一种错觉。真的，所以像我们这种最吃亏了。其实我们像这种这样，人家反而不敢追我们，你知道？为什么呢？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们很多人都认为说，好像我们应该很多人追，所以反而都没有人来追，所以我目前还是单身。不过我听说你这个交男朋友好像都是这个变化很大的，啊？怎么？朝三暮四啊，条件会浮动很大，一下要这样，一下要那样。不会，我觉得每一个阶段认识的人会不，真的还没讲完，每一个阶段认识哦会不一样，因为每一个阶段的想法不同。那么，而且其实因为工作环境的关系哦，真的很难认识啊，真的很难。他说的不是老实话，那看看他以前的条件是怎么样，变来变去啊，来，请看。其实啊，你知道吗？我最喜欢的型就是你这种型，什么英俊潇洒我通通不喜欢，像你这种最好了。有一种男人，稍微讲一点笑话怎么样，尴尬，他耳朵都会红，脸都会红。哎呀，这种女孩子会觉得说他最可靠了。哇，你们太棒了！你们这个单位太厉害，怎么会找这么多的片段呢？对呀、啊，这个标准嘛是两个，对着诸葛亮就说这是你最型，我最喜欢。哦，然后碰到比较帅的男孩，讲话脸红，就说我就喜欢那种讲话脸会红，我就很好。我问你，如果你看上一个男的，很适合你目前 OK， 你目前这种条件水准很投缘，而且有正当收入的薪水收入啊。你会不会主动去跟他搭讪呢？我不会，我绝对不会，真的不会。不要被我外表所骗了。那事实上，这种外表有时候也带给我困扰。他老是把很多借口推到他外表上面，少来这一套。我们又有证据，来看他怎么搭讪男人的。像这样的男孩子，比如说，那我去摸我觉得他对他印象不错的话，那我想去搭讪，那我就找个理由啦。找个理由，来呀、啊。帅哥，请问一下。我不晓得现在几点，你可不可以告诉我？看到没有？如果那个人喜欢主动去搭讪，他就会想些问题。帅哥，请问现在几点？哦，那是因为这只限于说在很多人面前我可以这样子很那个，但是如果真的私底下没有什么人，就那根本搭讪都不用了。不敢啦，真的都是很被动的，真的啦，亲爱的。你太厉害，你摸摸他就站起来。你看，代表他也打散我们的树。哎呦，这有一道，亲爱的，站直。你很奇怪，这戏是评奖奖演的不错了啊，就是金钟奖共估而已啊。啊，对，主持也不错，可是呢，唱歌好像是你所有才艺当中最好的样子。最好的，可以说实力派的唱将。其实因为我很喜欢唱歌，但唱的好不好我不敢，当然一定是。
我还没讲完嘛，还没讲完嘛。那演戏共工的，对我来讲，其实呢也是玩票性的，但是周遭的利益对我来讲已经收获很大了，观众的肯定我已经很高兴。那主持节目还要跟两位多学学八哥，那也歌唱，那即使我有兴趣，表示当我也唱得不错啊。你也唱得不错吗？当然了，我还出唱片啊。工地秀找你就是因为你唱得不错吗？都有啦，因为我戏演得不错嘛。哦，不能这样。找他上？为什么？看帮请问台上很多常常有时候唱歌合音唱的，但是呢自己本身麦克风并没有开。台上很多常常有时候唱歌合音唱的，但是呢自己本身麦克风并没有开，但是嘴巴还是唱，然后声音照样对。哎，看到没有？原来美凤姐你都是合音代唱的。我说别人，那不是我，是我说别人。我们有一个习惯啊，听说江蕙她说，喷一种西瓜霜，要唱歌的时候嗓子会很好，会比较开，所以我就没事呢，也跟人家这样喷。有一次阿芝也在喷，然后该她上台了，她就开始喷了。后来我忽然就发觉，我就问她，我说阿芝你喷了干嘛？这样唱歌比较好听。我说问题，你麦克风也没开啊。哦，习惯了，不这样喷我就没办法上台。他们都唱不错，只是麦克风不敢开而已。好，同学们问题啊，还有没有同学们问题？来，可不可以请他透露一下，他工地秀的价码是多少？哎呦，这个是比较敏感一点的。这个大概几位数好了，好不好？几位数好了，工地秀价。我们还扣税耶，车马费，然后你上工地秀扣过税吗？这个讲给国税局听的，请赶快讲，要不然书真的起不来了。没有扣税，实拿的啦，实拿的啦。几位数？个十啊，大概六位数。个十百千万万。对了，最多叫五六位数，四五位数是这样。哎呦，那好，以后我们都要凑点钱，四五位数给你，每个礼拜天到我们家唱给我们听。我可以啊。你出得起，我出不起。好，你们不要谢谢陈美凤到我们节目当中来，我们准备个礼物送给她。哎，你解释一下，这我不懂了。包的好漂亮哦。今天我们送给美凤姐的是连剑。哎，也就是桂圆，为什么送这个东西？我们台湾有一句话讲啊，哎，我们希望你早日觅得如意郎君，不要七剑桂剑，剑起的桂连剑。啊，谢谢同学，谢谢陈美凤。好，我们在一秒里面休息啊，继续收看我们的开口笑。跳槽就是这么容易的东西，我能跳过来，我能跳过去。跳跳槽，我跳槽，我爱跳槽。